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宁志，今天给大家来做一期三维零全流程搭建代理节点的教程。老规矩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文字教程。文字教程的话，我已经发布到了博客，大家可以去博客看一下，跟着文字教程来操作。这里的话，我放了一个我之前做的一个注册教程，有兴趣的可以看一下。这是24年的时候，我注册了这个服务器，然后顺便还搭建了一个 WordPress 的站点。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去看一下，参考一下。后续有需求的话，我可以做一个视频教程。然后现在账号的话，因为代理功能被开发出来，所以一下子把所有免费的名额全部注册掉了，但是可以定期观察一下，留意一下，它会不定期开放的。还有一点我要说的是，保号保活，现在有很多教程会提到去操作这个保号保活，在这里的话，我觉得是没有必要的，因为我现在的账号就是1年前注册的，然后当时搭建了一个站点，我现在去看的话，账号肯定是没有问题的，站点的话也正常运行的，所以我觉得没有必要。这个的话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另外的话，我本次教程的话也不会涉及保号保活的操作。另外的话，因为我看到有博主他会去买这个账号，然后来做教程，所以我也看了一下，确实有，价格的话还可以，如果真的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尝试着去某鱼看一下。这里要注意一点的话，就是你在拿账号的情况下，不是单纯的只要服务器的账号密码，你需要把它的邮箱绑定的邮箱一起要过来，因为这个账号是可以通过邮箱来找回的，这个一定要注意。下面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来开始实操教程吧。我们先来登录它的控制面板，这个控制面板的话，大家按照邮件里提示的地址来登录就好了，因为它每一个服务器会不太一样，虽然同批次的可能会一样啊。这个我之前登录过了，我直接登录进去。第一次登录进来的话，我们需要去修改一下配置。我们先进这里，来修改一下这个，正常的话它应该是 disable，我们把它改成enable 就可以了。然后我这里修改过了，我就不去操作了。现在的话，我们要通过 SS 去登录操作。我们先把窗口关掉。然后 SS 的地址的话，它会在邮件里面有说明。然后账号密码的话是通用的，这里的话我们就登录进来了。现在的话我们有需要用到范启军大佬的一个脚本，我们回到那个文章，我们直接可以在文章中附注这个。有兴趣的话可以，我把大佬脚本的地址放在这里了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。我们直接复制这个，然后到回车，然后我们就进到脚本来。这里的话，如果说你的服务器不是新的，无论是你自己使用的，或者说买来的，大家可以做一个系统初始化的操作。因为我这个服务器之前也做过测试嘛，所以我这边也简单做一个初始化的操作，进入12，然后让它初始化，它默认是 N，我们进入 Y。然后是否保留？不保存。输入 N，它默认是 Y。这里是我之前创的域名。OK，这样的话，它就全部清理完成了。
OK，那我们现在就正式开始安装操作。我们先进入一，去安装项目。哦，我们这里要重新输入一下那个脚本，进入到脚本里面，然后输入一。开张好后需要一个重启过程，然后我们来输入一下，然后重新登录一下。OK，进来了。我们需要再进入一下脚本。进入之后，我们就要开始配置。我们输入7来配置 Cbox。然后这里的话会让你选择你需要的项目。这里的话，我建议选择医药就可以了。Socket 5的话，它是明文的，不太安全。然后我们输入一空格二。协议的话，建议选择一。第二的话，实测应该是有点问题的，所以直接选择一就可以。这里推荐选一啊。隧道方式推荐二。本地创建的话，就是项目作者他自动帮你创建一个。这个的话，实测也是受版本的原因会有问题，所以这里的话，建议还是二自己去创建一个。Cloudflare 的隧道，端口，我们默认自动配置就可以了。这的话，系统就自动分配了你一个端口，这个端口要记住一下，后面会用到。然后这里的默认就可以了。这里的话，会需要一个 token，这时候我们就要去创建这个隧道。然后我们回到这里。哎，我这里没创，没链接，链接没弄。那我们直接搜索一下，当时应该做了，后来可能改的时候漏掉，然后我们手动登录一下吧。OK，我们之前登录过，所以它直接就自己进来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需要进这个来创建。第一次它会先让你创建一个名称，我们自己随便自定义一个就 OK 了，以备使用。可能是我之前测试的时候用过的，随便。这里的话，选择 read。这里如果账号没有添加过付款信息的话，需要添加一下付款方式。我这里的话直接跳过了。OK，这就 OK，OK 进来了啊。然后我们找到这个网络，选择这个隧道，然后我们添加隧道，选择这个 Cloudflare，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自定一个隧道名字，这里的话我就。然后保存隧道。这句话隧道就创建成功了，看到了吧？然后的话，我们的 token 就在这个里面，我们可以先复制一下。然后创建个，新建一个文本。然后 token 的话就这个。我们复制一下，粘贴过来，回车，然后这里它会提示需要域名，我们再回到那个 Cloudflare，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，
这里的话，我们去自定一个域名，我们这里还是可能会有冲突，加点数字吧。然后域名的话，根据我之前提供的那个免费注册域名教程，大家自己去注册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选择 HTTP，这里路径的话需要填写 local 对应的端口，端口的话就是我们刚才那个端口13437，13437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配置好了，保存，已经创建 DNS，这边目前状态是停用的，因为我们节点还没创建好。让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把那个到配置里边去把域名给复制一下，再回到脚本，把域名粘贴进去，回车确认。这句话默认就可以了。卡了吗？后面的 HRL 的话，我们直接全默认就可以了。它全部根据默认的配置。OK，这样的话，Simbox 就配置完成了。然后我们来运行它，输入8来运行。OK，这里的话运行完成功之后，它会输入这个订阅链接，我们复制一下。然后到粘贴到代理里面，然后我们测试一下。测一下延迟。这个没通。怎么老是点不中呢？这也没通，来测一下，这个还是不行，可能它没那么快，要等一下。这个已经通了，我们在这个再重新测试一下，可能会有点问题。这个链接已经通了，说明我们这个代理已经搭建好了，只是它个别节点可能会有一些断连的情况，在实际使用过程中也可能也会存在，但它应该马上就会恢复的。我这边再来测试一下看一下。范景军大佬的脚本，我昨天测试了一晚上，还是没办法连通这个节点。然后我今天一早试了一下勇哥的脚本。它这个脚本是完全可以连通的，另外它那个脚本的话，还可以不用域名，然后的话，因为勇哥的脚本还不太一样，我再重新做一个完整的视频，到时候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那这个范进大佬的脚本视频，那今天先到这里，后续不知道这个具体的问题是不是脚本问题还是其他问题，我跟作者也反馈了。但目前好像还不太清楚什么原因，后面如果有更新的话，我会更新到文章里面去，好吧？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好，那今天的教程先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希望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谢谢。